朋友们好，下面我们开始更换苹果 XS 的官方原装电池。我们先测试一下手机的气密性，开始打压，气密性没有通过，手机漏气。苹果 XS、XS Max 这三款型号，支架容易开胶。下面我们开机看一下电池的健康，电池健康还有79。接下来我们跑一下维修前诊断，更换官方原装电池，维修之前都需要跑一下诊断。诊断的目的是检测一下手机有没有其他的问题。诊断已经跑完，下面我们开始拆下底部螺丝，放入专用的拆片工具，打开屏幕。这样的工具不容易伤到机壳和屏幕。下面我们开始打开屏幕，里面还是挺干净的。拿出这个维修支架，测试一下这个静电手环。下面我们开始拆下这个屏幕挡板及电池挡板。取下挡板，扣开屏幕排线及面容排线，取下屏幕。我们需要把这个震动和喇叭都要拆掉，更换官方原装电池需要把这个震动和喇叭拆掉，是为了方便取下这个电池胶。拆下的这些螺丝我们都不再使用，要重新换上全新的螺丝。拆下喇叭，然后取下震动，取下电池胶。电池胶有老化的地方，取下电池，清理残余的电池胶。电池胶部分已经老化，但是我们一定要把它清理干净。然后我们再清理这个残余的防水胶，这里一定要清理干净。我们再清理一下这个喇叭上面的防尘棉。这个手机在之前应该是维修过摄像头，我们要把这个标给它清理掉。这是清理完之后的效果。喇叭我们重新给它贴一个全新的防尘棉。我们再清理一下屏幕四周的残余的这个防水胶，这里一定要清理干净。然后再清理一下屏幕四周的灰尘，清理完成。下面我们取出全新的螺丝，开始装回震动，装回喇叭。开始拧上这些螺丝，先把全新的螺丝拧到固定的位置。等把全部螺丝拧完之后，我们再开始在每个螺丝上给它打上固定的扭矩。下面我们开始装入这个全新的官方原装电池，先扣上排线，然后放入电池按压工具，来回按压三遍。按压的目的是为了让电池更加的平整和手机壳接触的更加的牢固。按压完成，取下这个电池保护板，取下保护板，然后开始贴上原装的防水胶。原装的防水胶具有防水防尘的性能，可恢复手机的气密性。下面我们开始装回屏幕，
扣上屏幕拍线，及这个面容拍线，开始装回挡板，取出全新的螺丝，开始揭下防水胶最后一层保护膜，再擦拭一下，清理一下，然后我们再检查一下啊，确定没有问题，开始扣上屏幕，下面放入防水胶保压工具，保压30秒，保压完成，我们拧上底部螺丝，再次测试一下手机的气密性，看有没有恢复。开始打压，看这样子气密性是恢复不了的，因为这个屏幕支架有开胶的地方，屏幕支架老化。下面我们开始进行维修后诊断，维修更换完官方电池以后，需要跑两遍诊断，这是第一遍。第一遍跑完，下面开始进行第二遍。测试一下屏幕。第二遍诊断跑完，我们重新开机看一下电池的健康。电池健康恢复100，我们再看一下电池的信息。这里需要系统15.2以上的系统。可以看到这个赠品 Apple 部件。下面我们清理一下这个听筒网的灰尘，还有顺化口、喇叭网，这些灰尘我们都要给它清理干净，还有这个尾插口的灰尘。清理一下屏幕，给客户贴一张全新的无孔钢化膜。机修的每台手机我们都是送钢化膜的。这是贴完之后的效果，我们装回这个卡托，这是客户拆下的螺丝，我们一起给客户发回。